清洁人员全副武装来回穿梭在教室课桌椅间仔细消毒。新北幼儿园群聚感染连环爆，七日在新增5例确诊案例，3例是幼童家长，1例是幼儿园小朋友，另一名是幼儿园小朋友的1岁妹妹，共累积16人确诊，个案传播力惊人，但是基因序列还没有出炉。最重要的，幼童本身的家长们有没有从境外移入进来的，我们必须要厘清。目前我们还在疫调追查当中。原本1例确诊 Alpha 病毒，全校停课3天，全班停课14天；2例 Alpha 则是全校停课14天。但是只要有1例是 Delta 病毒，全校一律停课14天。因此，有疑似确诊个案的幼儿园附近国小，有校方6日晚间紧急发布预警性停课公告，但是还是有家长没被告知，意外扑了空。上学事情都是妈妈在那个跟学校联络，所以说我这边没有收到信息。哦，我们就校方这边就立刻启动老师的联络机制。幼儿园的学生在9月1号的时候才由那个染疫的幼儿园转到我们学校来。镇长市府忙着斩断幼儿园传播链，宣布5校紧急停课。6日深夜又传出中和某国小有家长跟学生确诊，但两岸目前还找不到关联性。陪病到医院去要采取 PCR 裁剪出来 CT 值是34，非常非常的高，可以找具不具传染力。然后在框内他的家人，那家人里面有一个孙子，年纪比较小，在念书，那 CT 值是32。新北疫情连环爆，侯友宜也宣布，只要确定是 Delta 病毒，直接取消餐厅内用，同时强化2级警戒，不忘向中央喊话。我们会视整个第二岛的病毒，我们会建请中央，该提升3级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提升3级，直接祭出超严格防疫措施。面对 Delta 疫情，必须堵起所有缺口，才能阻断疫情传播链。欢迎新闻科冠城林婉瑜新闻报道。新北这个幼稚园的问题啊，造成今天要来开记者会的原因了。算一算哦，现在已经框列到大概400多人了。北市防疫记者会周二加开场，市长柯文哲亲自坐镇，因为原本就3间幼儿园预防性停课1天，现在再多出2间学校2个班。昨天是说这个是去那里念幼稚园的，等到昨天下午疫调一问起来，包括他的姐姐也去上安心班了，哇，这一下就连我们的这个幼稚园的大班或小学的这种1年级也被牵涉到，有国小的。根据北市疫调图卡可以看到，目前共3个区受到幼儿园群聚案波及。 A 同就读的中山区妇幼停课5天到周日，班级共30人居家隔离。中正区一对姐妹 B 姐姐所在的国小9月8号预防性停课， B 妹妹就读的妇幼也延长停课到周日，居隔30人，共用校舍也比照办理。另外新增大同区的国小 C 哥哥9月8号预防性停课，家人同学也得预防性居隔。预防性停课423位，预防性的居隔是60位。那国小的部分有2校2班，那预防性的居隔就是他们的同班同学，那加起来是50位。才开学不到一周，北市就有3间幼儿园、2间小学受到影响。面对 Delta 病毒来势汹汹，是否修改停班课标准？北市首度松口，因为我们原来的标准是用原来的病毒的传播力来研判的。所以市长今天早上指示我们要做进一步，如果是 Delta， 我们是不是要把我们的警戒管制的那个表，我们要开始重新来研判，也就是我们需要做到警戒管制2.0版。至于隔壁新北市宣布强化2级警戒，北市目前没打算跟进，不过双北共同生活圈，新北爆疫情，北市受到影响的范围只怕会不断增加。华语新闻林威廖品君特别报道。好，你觉得爸爸和妈妈谁比较凶？爸爸。暑假在家陪宝贝儿子边玩边学习，现在好不容易开学，溜溜球达人杨元庆却在脸书粉丝专页上发文写道：这位新北市的家长好紧张，下方也涌入家长们的焦虑留言。算重区吧，就板桥。如果今天没有工作的话，其实我今天就想说，就让他不要去学校好了，就是小朋友还没有办法接种疫苗嘛，那其他抵抗力都比我们大人还要少。你的
幼儿园确诊群聚，从新北一路烧到北市，但与其等宣布停课，干脆帮小朋友请防疫假。因为双北停课标准不一，搞得爸妈好混乱。在9月7号二级延长之前，北市遵循中央一例确诊一般停课，两例确诊全校停课。但新北市从严，只要一例确诊，全校预防性停课3天；两例确�诊，全校都要停课14天。不是说北北基生活圈嘛，那现在就是大家不同调，就是大家也会乱了阵脚啊。我在台北市工作，然后我小孩在新北，或者是他还有小学的，然后还有幼儿园的，那就是会很复杂。早知道你口罩嘞，断掉了，对不对？不过幼儿园小朋友还小，比较难控制行为。虽然都有乖乖戴上口罩，吃东西使用隔板，但社交距离难拿捏，防疫无法做到100%，可能也因此导致群聚快速扩散。况且小朋友不能打疫苗，校园防疫老师绝对是重要一环。孩子那么小嘛，你就像说喂饭啊，对，你总是得要做这件事，那会希望说已经隔了几周了嘛，也希望能够再赶快再打第二剂。10% 左右，那也就是校园当中还有蛮多老师是没有打疫苗，但也不一定有确实的快筛报告的证明。小朋友难配合防疫，但老师也没有完整接种过2剂疫苗，外界很难不联想到就是台湾缺疫苗，没有足够保护力，仓促开学，最后也让校园防疫破口百出。环宇新闻张家宝、黄韵竹台北报道。下午1:03，日航班机缓缓开进停机坪，再来第四批捐赠给台湾的6.4万剂 AZ 疫苗。那日本连的这一批哈，那总共哈捐赠提供台湾340.4万剂，好，我们非常的感谢。这批疫苗分别是10月3号及11月26号到期，指挥中心也自制图卡感谢，因为这已经不是第一次。首次6月4日到货捐赠最多124万剂，接着7月一口气就送了2次，再加上7日到货的6.4万剂，总计高达340.4万剂 A Z 疫苗。日本赠台数量是各国第一，各国捐给台湾的疫苗 A Z 的部分，日本最多340.4万剂，其次是波兰40万剂，再来是立陶宛2万剂，以及还没到货的斯洛伐克1万剂，而美国赠台250万剂莫德纳，捷克则是3万剂。不管是各国捐赠还是台湾外购，抵达之后赶紧封监检验才能发放施打。尤其台湾又爆发幼儿园群聚感染，就有专家呼吁应该改变广打第一剂的政策，让高风险族群优先施打第二剂。那目标还是把第一剂的做高了，像进来我们就会劝告9月10号以前，好，满10周的哈，我们就会提供疫苗让大家打第二剂，好，就是时间会往后延哈，那但是我们的剂量是有保留着。再度强调提升疫苗覆盖率，政策方向不变。不过 Delta 病毒已经进入台湾社区，就怕一剂疫苗的防护力挡不住病毒威力，让疫情再度爆发。环宇新闻陈明彦、吴明烨、白云飞桃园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